大家好，我是调查部的嘉欣，我是协会的调查员。那今天想要跟大家分享是一系列关于错失的故事。这个错失就是一个调查员心里最扼腕的情况，就是错失帮眼前的母狗结扎的机会。那我今天会用四个故事来跟大家分享为什么我们那么害怕错失。那第一个故事呢，是只差一天。这个是我们家访遇到的工厂，它工厂外围有一个角落，有一个狗屋，那里面有躲着一只狗妈妈跟三只小狗。那这三只小狗有两只是母的，一只是公的。然后妈妈非常怕人，就是你稍微靠近狗屋，它就一下就跑掉，所以我们只有拍到一个小小的照片这样。但是我们看到这个情况，当时就非常希望可以赶快找到这个工厂的人。但是我们来来回回去了大概四五次，花了十天的时间都遇不到人。最后好不容易我们是透过邻居去联络上这个工厂的人，他说：“哎，好啊，可以啊。”可是我前一天有一只小母狗送人了。我听到这个讯息的时候，心里就觉得哎，好可惜，我差一天就可以带到全部的狗。那就算觉得可惜，那至少我们拦截到一只嘛。那我们把小母狗跟妈妈一起带回来，要安排手术。那小狗来到相信动物的医疗站这边，第一件事情我们要判断它可不可以手术。那可不可以绝育的小狗，我们会用三个条件去判断。第一个是它有没有满六周，那第二个是它有没有满两公斤，那第三个是它的体态是否健康。就等于说要过这三关了，不是说带回来稀里糊涂就结扎没事了。那这只小狗最后呢，它的年龄跟体态都有达标，那最后就剩下它的体重。那我们这个示意图是说，我们在帮小狗量体重的时候，我们会用一个小容器把小狗装在里面。那左边这只狗呢，它大概有 2.1 公斤，所以它就是达标可以手术的狗。那右边这只呢，过轻 1.6 公斤就会被医师退回。那退回就对调查员来讲就是会很紧张嘛，就是你这只狗如果体重没有达标，退回去之后下次要再带到这只狗真的是机会很低，所以小狗量体重的时候调查员心里也会跟着很紧张。那最后这只小母狗呢是很顺利的过关，有完成手术，那就跟妈妈一起回家。那前面跟我们错过擦肩而过的那只小母狗，我们还是不想放弃嘛，所以我们就还回头去问这个工厂的人说，哎，可不可以给我们一些小狗的下落这样。他最后就说，哦，我送给一个在夜市卖狗衣服的人啊，可是他到处摆摊，他也不止在这边，所以你可能不一定遇得到啊。那个时候想说啊，要怎么办啊，结果我们就真的去找，硬着头皮找，还真的有找到人。原来这个狗他原来这个人他不止卖衣服，卖宠物的衣服，他还有摆摊卖果汁。那可是我们跟他说到这个小狗要绝育的事情的时候，他说工厂的人有传LINE跟他说这件事，那工厂的人其实蛮好的。然后他说可是他觉得他不想要结扎，因为他其实之前养过很多狗，没结扎也没事啊，所以他就拒绝了。那这怎么办？是不是觉得很可惜？就差一天，就这只小狗就没有被我们拦截到，而且它不止没结扎到，还被一个不愿意结扎的人养到。那我们其实不知道这个人住在哪里，啊，狗养在哪里，我们当下其实就很难再多做什么事情了。好，这个故事就到这边。那第二个我要分享的是一个私自繁殖的饲主，那这是发生在新竹乡下一个公庙的阿伯，他养了两只母狗。那左边这一只黑狗呢，他跟我说这个是正土狗，不能结扎的，品种很好，他有一天要花3万块带去配种，所以他很小心翼翼的把它养在一个大狗笼里面。那右边这一只他觉得没有那么漂亮了，所以他就把它链在货柜就随便他，但是他就是也都不要结扎。然后我们在跟他交谈的过程发现说，他说笼子里面这只狗他有多宝贝其实也不见得，因为他说曾经这只狗有不小心跟公狗配到过一次啊，他说因为这是不小心啦，是随便的公狗配的，这不算数，不会再发生第二次。然后他是非常强硬的，就是连公部门的承办员跟他说，哎，你这如果你真的去配这种生小狗，你是真的会被罚钱哦。然后他就不要，我就是一定要配一次啊，所以这个案件我们就卡在那里。然后接下来过了几个月的时间啊，我们有的时候我们调查员在网络上海巡嘛，然后看一下有没有人家在送养小狗，我们去问他狗有没有结扎这样子。然后我们看到一篇送养小狗的文章，然后上面有电话，我就打电话去问说，哎，他的小狗在哪里啊，然后狗妈妈怎么样。然后比对之后才发现，哎，这个地址就是这个不愿意结扎的阿伯，他家里的狗又生小狗了。
所以我们就很怕说他的狗又被分完，所以赶快去找他，就找到阿伯，跟他说：“哎、欸，阿伯，出事了，你的狗，你要被罚钱，狗赶快交出来。”然后他说：“哎、欸，不是啦，这次是我那个又不小心，就是比较不漂亮那一只，他就不小心配到啊，啊，我这个狗也很多人要啊，啊，已经有几个人来跟我带走了，现在剩下五只母的，一只公的。”啊，这一次他愿意把狗妈妈跟小狗交出来，啊，那一只他当宝贝的狗还是关在笼子里面，他就是还是要配一次，就即便他会被罚钱，他也不要给。好，总之又是一次的不小心。那五只小母狗跟妈妈一起带回来之后，一样要通过这个量体重的关卡，就是站上这个决定他们命运的体重机。那最后这五只小狗就全军覆没。啊，这个时候调查员心里就打雷下雨，觉得啊怎么办？就是。其实大家应该知道，现在狗没有结扎就是违法的。那尤其这个人，他其实生小狗，他其实罪证确凿，他一定会被罚钱。他最后真的也被罚钱了，可是对这个事务来说是没有作用的，因为我们到现在都还是追踪不到他五只小母狗送去哪里，有没有生。那他那只母狗，他依然不要结扎，所以其实我们就是错失这个结扎的机会，小狗其实就很难再追回来。那这个案例其实想要再顺便跟大家说明哦，就是为什么我们常常可能看到怀孕的母狗，就是不管这个饲主怎么跟我们保证说他会好好的送养，或者是这个狗肚子多么的大，我们都会坚持一定要帮这个狗引产结扎，不要让狗生下来。因为前面这个状况就很清楚的告诉我们，不管你怎么样做，你再怎么样去追踪，就是会有小狗你追踪不到。就是即便像这个案件，它即便它已经都有开罚的压力，我们还是没有办法掌握所有的小狗的去向。好，第三个故事是关于公立动物之家，然后这是一个在山区的，一样也是比较偏乡的地方。然后这个饲主呢，他告诉我们，我们家访遇到他的时候，告诉我们说，他是在今年的3月5号去认养的，然后这只小狗大概是1.5个月大，然后在8月，动物之家押给他的结扎期限是8月30号，然后所以你稍微推算一下就会知道，等到8月30号的时候，这只小狗可能已经7.5个月，快8个月大。但是按照经验来看，我们其实知道一般的小狗，它到6到8个月的时候，它就会发情。那8到10个月的时候，它其实 就已经怀孕可以生小狗了。所以最糟的状况是，如果这个饲主压到底线，这只小狗可能是已经是一个怀孕生小狗的状态，就有一点为时已晚。尤其是最后这个饲主告诉我们说，哎，他其实想让这只狗生一次。那我刚前面讲的并不是危言耸听哦，这个过去在双北都有发生过类似的案件。那左边这一只是从那个台北市内湖动物之家认养的母狗，那它认养之后，它养在深坑，然后就狗就生了。而我们遇到它的时候，它已经在准备要送养这些小狗。那右边这一只呢，同样的状况，它也是从动物之家认养的，它认养然后没有结扎生小狗。然后他更荒谬，他是准备把这窝小狗掰一个理由再塞回动物之家。就是其实我们后来不断的去跟新北市动保处反映，然后也有透过议员去质询，然后其实我们是要强调，就是说其实我们应该要在所有动物出所前把握，不要错失每一个帮这些母狗结扎的机会，一定要扎完才能让饲主带走。那后来其实新北市动物之家基本上都有去做改善，这2-3年其实他们动物出所一定都是结扎，所以目前其实已经很少遇到这样的状况。但我们也知道说，一些比较偏乡的动物之家，它可能有资源的压力，它有收容量的压力，或者是说它内部志工可能是对这个早期绝育它其实还是没有那么了解，他们会担心小狗，所以这个志工的压力也是有的。但是其实对我们来说，一个地方的动保机关，它应该是一个解决流浪动物问题的单位。如果你因为你送出去的小狗反而生了更多的小狗，那变成是制造问题，就有点是本末倒置。然后最后一个故事是想要总结一下，为什么我们这么害怕失去错失。那这个是这半年我自己比较印象深刻的案件，它是一个山上的废弃猪舍。然后大家看这个照片会知道这个环境就不是太好，
那狗看起来也很惊恐。那这个其实是当天刚好有摄影师，他所以他拍画面拍的是稍微好看一点。但是下面这张是我拍的，然后其实你可以看到那个底下白白的那些，它不是石头或是沙土，它是成年风化大便。就是我们想要把它清干净一点，让狗一个可以休息的地方。其实最后那个我们那个刷子是刷断的，就是要用铲子去把它铲起来。就是情况很糟糕。那这边这个影片是给大家看一下，就是里面的，哎，要怎么放？啊，不好意思。哦，不好意思，你刚哪里？好，这个是我在里面拍的一小段的片段，然后给大家看一下这边的环境。这边基本上其实阳光是照不进来，但是会漏水，所以下雨的时候地板就是泥泞的。这天是刚好干燥。就是好，就是其实我们这个案件最后，我们当然是想办法帮所有的母狗都结扎了。但是其实你看到这个画面，你一定会觉得说你没有办法就装作没看到不管嘛。所以虽然我们协会并不是以送养为目的，但是真的觉得这个环境看了真的很难过，所以其实我们几个调查员就私下想办法去问送养贴文找人帮忙，最后好不容易送掉五只母狗。那照片中右边这只母狗是透过一个中途的伙伴帮忙，他五月初才终于送出国。那这个就是刚刚影片里面那只狗妈妈。好，那可能会，我们一开始可能会觉得说，哎，我们帮助五只母狗送养，然后离开那边，慢慢脱离这样的生活。但是我想要告诉大家，就是说，这并不是一个个案，这个是我们家访常见的饲养形态。它可能不是像前面那个猪舍那么惨烈，但是我们看到还是会觉得很不舒服嘛。这个狗看起来就是过得不好嘛，就长期的笼链养的状况。然后这个是没有给予适当的医疗，它是一只非常老的狗，然后肚子有个肿瘤非常大，然后饲主也没有要管它。那这个是没有干净的食物跟饮水，然后环境脏乱，然后这个右边这个狗底下那个大便也是堆积如山。然后这个照片右边我想要讲一下，它是绳子被挂在那个树枝上，所以这只狗是没有办法趴下，它是要踩在那个凸起来的水桶上面，它只能坐这样子。好，然后这个是没有适当的遮蔽，然后它底下那个轮胎，那个不是它的玩具，那个是它的碗。好，就是说你不要讲说这个饲主有没有关心他的狗，这个是很连很最基本那个合法这个底线他们都没有办法达到。那你可能会觉得说这可能是几个你偶然看到的状况，但其实我想要跟各位说，就是这个只是我这几个礼拜拍的，所以这并不是个案，这个是一个调查员的日常。就是我们为什么这么在意一定要扎到每一只眼前的母狗，就是因为这些经验告诉我们说，你每错失一个机会，就是会有更多像这样猪舍的狗出现，被过着不当的生活这样对待。那你其实你看到这些狗就是你很难受，但其实你就是救不了它。所以其实作为一个调查员，不要错失任何结扎眼前这只狗的机会，就是我们目前觉得最能帮助它的方式。那接下来会请那个易静来分享一下，就是关于幼犬结扎跟怀孕的引产的部分。